今天早上我要给各位大家一起分享，两个呢重要的观念。一个观念呢称为法轮，一个观念呢称为梵轮。那今天给各位大家来分享的就是法行和梵行这两个观念。轮就是在转动这个轮了，那转动的轮呢就载体呢推动自己呢从这个呢道上前进。所以呢从修行上有两个道，一个呢就叫做法行，一个叫梵行。那如何来厘清法行和梵行这两个呢，不落入呢其他的那个宗教或者是其他旁门外道的一些所作所为，可以维护着这个人呢，我修的就是属于佛法，但佛法里面呢佛弟子呢好多呢，他的修行不一定是属于呢真正的法行的。那怎么样去了解这个呢？我个人做了一些判断，不一定是符合大家的标准。不过呢，每一个人都得用自己的智慧去抉择这个佛法。抉择呢，也就是去呢，做怎么样汲取这个佛法，自己认为对的，认为这个是权威的。认为这个是在组织里面拿到的这个信息，这个是对自己比较有价值的，这样子呢就把它呢当为来调整或者是来推动自己的行为从这个行为往上推动的时候，当然就是要获得行为的一种高品质，获得一种高尚的一种境界的完成。这样子呢，这个法轮和梵轮呢是在当时印度文明里面很重要的。我讲了印度人好像中国人一样的都是历史很久远但是印度人呢没有中国人的勤奋和刻苦耐劳，那他呢比较属于呢那个游行人间他有的那种呢就是怎么样获得最大的自由那样子的这个心理。那是呢 比中国人又不一样，中国人呢就一生人大概上都在什么情况下被束缚着的一生人呢能够脱离这个束缚的这个人太少了。印度人呢反而就比较特别印度人呢是非常个人主义，希望自由自在的。所以印度大体上呢他不以追求财富为主，他的聪明呢都用在追求这个梵行和追求这个法行，这样子的他的价值在这里的。所以呢我呢一半头脑是印度人的头脑身体是中国人的身体中国人的身体呢就是勤奋刻苦耐劳而且呢不离财富，但是我又加上不离财富了之后还不离这个道业以道业来呢寄居财富，这个财富不生副作用以道业来运用这个财富呢，这个财富呢不他自己的困苦，他不是世间的企业家那世间的企业家呢大概上呢做得大了到现在呢可能呢整个时代不同了，回到现实来，我们佛教呢这个传统这个家业未来还能不能延续下去呢备受考验。家业越大的话呢就将来呢就成为了过街老鼠了整个世界文化呢以及呢这叫互动的这个关系，群众聚集这个关系呢可能都是有革命性的这个变化了变化到哪里呢？变化到现在我和各位呢交流呢都不一定要呢
可以交流了。所以这么大的这个产业呢，突然间产业转型，它没有办法升级啊，这个这所谓呢，你整个就被时代抛弃了，可能你就背负重担被缠住了。所以我感觉到呢，释迦牟尼佛呢还是比大梵来得好。大梵呢，就是他要建立他的这个天堂的这个美妙，他有他的这个庄严的这个国度。其实我们呢，释迦牟尼佛不是那样的，他是一个人间游行，到老了之后呢，还是重视思想，还是重视呢这个身心的这个清净，是要那样的朴素啊，那样的一种呢简单的人呢。啊，我回来就把这个问题呢，支撑我讲这两个概念呢，那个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呢？好了，我就讲佛教有一个称为转法轮，是吗？啊，你看以生四圣地三转法轮，他就讲转法轮。所以呢，三转法轮里面涵盖的就是什么呢？涵盖的是呢，告诉你，哎，这个五蕴、六处啊，然后呢，因缘、十八界、四圣地这些东西呢，都是非常重要的。包括呢，什么东西滋润这个生命啊？你要怎么样破解滋润生命的这种执着啊？那个呢，叫十住。这一些东西呢，都是转法轮里面呢，就要把它呢好好的掌握。这是印度人的这个思想，尤其是你要建立起自己独立人格，能够有智慧自己判断自己的需要，来抉择这个佛法，来呢完成自己烦恼的一种净化啊。那么呢，他需要这个法轮。所以法轮我刚才就讲过了，我昨天讲三十七道品之前呢，那个教门的都是法门，都是法轮所转的。好了，现在讲呢，那个从法轮我们的这个思想我们掌握了之后，怎么样把它用到这个生命的行为上呢？哦，行为上呢就不是见啊，行为在佛教里第一种行为叫戒律的行为啊。戒律的行为呢，讲普通的话来说呢，就是哎，一个人呢、啊、他要把这个呢身心呢在一定的约束上养成习惯。所以佛教徒呢，没有一个称为佛弟子的不受五戒十善的。所以第一个呢讲呢，就是呢有福报的人呢，就不是那个杂染的福报会引起烦恼的。你多财啦、多子孙啦、甚至多人缘啦都没用，要持戒清净才有用。所以五戒十善呢，在佛教里面呢，它趋向这个解脱，直接就是解脱的基础是什么？身三口四，还加上了不贪、不嗔、不痴，这个就叫十善业了。作为一个在家的这个佛弟子呢，十善业把持好了，你呢就是呢持戒清净，你才能够呢不引起这个身三口四的这种副作用啊。再加上呢心里呢对不贪、不嗔、不痴这样子的一个呢三善根，一句这种信仰啊，集聚这个欲望要去成就，这样子净化自己心里的这种三种杂质，那么呢他就可以在这个人间的这个端正行，这个叫人天行啊，就是人间的这个端正行，就脱落了三途苦、恶鬼、畜生、地狱这三途苦啊，也不会有人天这个福分了之后就成自己呢不得那个独立人格的完成，就是不得解脱，被家庭所困了，被社会责任了所就是遮了自己啊，随大众去走了，到最后呢大众叫苦连连，自己也老病死的到来，
啊，互相之间呢都没有把烦恼的问题解决，为什么呢？因为他没有成就自己的这个定慧，不能，就是内心里脱困了。所以内心里面脱困了，一定是为了完成自己的这个定慧，他才有止观的能力，去观照一切烦恼的那个现起啊。不让自己呢参与这个烦恼的心理，所以心理才能够从高尚的心理境界去超脱，是这个样子的啊。好了，第二种呢就是讲四禅八定的梵行。刚才讲呢叫五善呢，那个是欲界的人，四禅八定呢是属于啊，就是色界和无色界的这种梵行，就等于说印度人呢里面，印度他是没有家庭，这个生活然后呢又有自己的一份社会责任啊。在人间里面呢，他不是无所事事的，一分力量集中精神呢，自己呢这个修正，另外一分那个责任呢，就是把自己修正的这个经验呢和大家分享，也希望大家跟得上来。这种人呢就泛智叫沙门。好，换一句话，我们今天就叫独身主义了。啊，纽约呢，独身主义，听说那个年轻人独身主义是40%哦。啊，日本也已经30%年轻人呢独身主义，我说要成家、独身。那独身主义比较深入的到森林去呢，远离人间，那种呢就在美国也叫 seclusion， 就是呢他远离人间呢，做自己一种隔离去修行的。但印度人比较有传统，他隔离了自己呢，他就把这个梵行的这个技巧都学了。甚至呢，如果是佛教徒的话，他要去闭关呢、他要去呢做短期的进修了，他都把他的技术都掌握好了，透过了闻思，然后才去修正的。所以这个呢标准，不久前我看了这个美国的一个报告，有个住了27年在森林里面。到最后呢，他是偷人家呢放牧的东西被逮到了。那自己呢远离人间呢去修行，还会偷人家的那个露营帐幕的这个东西，这个也就够奇特了。后来呢慢慢了解，他自己呢一个人独处的什么，就偷人家帐幕里面的书本来看，偷些衣服穿了，偷点食物那我就把它称为呢乞丐的懒人了、那个呢就是呢不只是无名而且无知，天下奇书一大堆他连一本都没有看得对就自己呢糊里糊涂去呢浪费了时间和生命这个是等于说普通的这个戒律的那种概念都没有那是呢讲不到呢高尚的这个心理了所以在这里呢，印度的梵行呢它是有它的典籍的那梵行里面叫奥义书了甚至呢就叫六师沙门道了，甚至这个佛道呢耆那教的那个呢它的道呢非常多他是有文化的一种人选择的生活方式，记起来这句话深入了文化了之后呢选择生活方式，就像我们中国的道家一样，道家呢并不是呢给人家讲神讲鬼算命算相那种呢道家
而是呢以道德经为主修四禅八定的那种人生。大体上呢他就这样子呢去了解他啊，梵行是为了安住自己的这个身心而独处啊，来完成自己养成一个习惯性，我就是能够独处啊，我不需要别的那种感情生活或者是欲望的生活，我就是能够专注在某一些特定的这个理性上，让我的这个欲望和这个理性能够结合起来啊，使我自己呢这个呢理智能够产生这个呢理智了，这个理智成为我呢就接触问题的一种呢观察能力，他为了一个达的这个目标啊，他去做这个梵行的，所以成为四禅八定，他开发了很多特别的这个心理境界。那在这里呢我就越过去了。那第三项呢，也就是我昨天呢给各位分享过的，叫三十七诸道品的梵行转向于这个法行。为什么梵行转向法行呢？你看呢，佛教讲的这个讲的这个四禅八定的完成，或它是按照自己的套路的，它不是呢按照印度沙门或梵志那种套路啊，奥义书啦，甚至呢这耆那教呢，它不是按照那些套路啊，它也不是按照呢其他的那些念咒啦，甚至呢做什么什么这种呢供养啦我们叫做附魔啦，这些行为来完成自己的这个呢四禅八定呢，不是，它是按照三十七道品啊，以这三十七道品的这个助道因缘来完成自己这种四禅八定的这个基础的啊，这样子的这个梵行呢，我就把它称为梵行通向法行啊，这里是比较有特别的了啊，称为梵行通向法行。那三十七道助道品呢，是最近这十来年呢才在我们人间流行的啊。过去一段这个时间呢，我出家那前一段时间，就是等于20年前，你如果要讲有谁给我传授一下三十七道品呢，那个老和尚们呢都搞不清了。甚至那个念阿弥陀经呢念了一辈子呢，你问他呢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圣道分呢到底有什么内容给我呢详细讲来细细的那个说明，他搞不清的。这也就是过去他们的那个基础呢，在一个时间里面我就讲叫断层了啊，对释迦牟尼佛在转法轮了之后一辈子呢都讲这个助道因缘的这个七个组合的道品，对这些东西呢他只有一个名相了，他没有一种呢非常呢就深细的传承，把他的技术，把他所有的这个架构的这个东西呢，别的东西可以先不认识，但这个东西不认识了，你就不知道佛讲的是什么法啊，哪一个菩萨讲的，哪一个罗汉讲的，哪一个祖师讲的，都可以呢被认证，但是你先要以这个佛法的基础作为根本，你去认识它，那你就不会把它错误的呢追随它错误了。如果它是真的呢，也就能够呢弃应这个佛法了，能够见到它是明眼人了。如果是它歪眼人，是呢那个呢大邪见的那个人了，他带你歪了，如果你不认识好这个权威性的东西，那你就掌握不好了。所以说法轮有它的那个特色，就是三十七道品
从的诸道因缘里面看，它不只是助我们完成这个梵行，也助我们完成这个法行。好了，那么呢，圆满的菩提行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呢？按照释迦牟尼佛来讲，他就说修圆满波罗蜜。他说我呢，在菩萨的那个呢，我在菩萨之前，就是我还没成佛，我是菩萨，就是呢，他是个具备那个智慧的人，但是没有得到这个智慧离烦恼那个结果，啊，他是个菩萨，巨大智慧的人，所以在这个呢这种情况之下呢，他要完成了什么呢？才能够结果呢？就完成这个叫十波罗蜜行。啊，那十波罗蜜呢，大体上呢，如果你们今天呢上网去看，也会看到。我用十波罗蜜，我不用中国佛教大乘经典那个十波罗蜜，我用的波罗蜜呢还属于南传佛教的菩萨道十波罗蜜。它相差不太多的，但我觉得呢，南传十波罗蜜对我来说呢，我比较契应，就比较就相应这样子的一个教法，就可能我的生命习惯从我的习惯来抉择佛法，什么呢比较对我合理，对我也做得来，这样的意义啊。所以也不一定对你们都好，但是多一个参考的意见而已。学佛法就学多一点正见，这比较正当的意见，它可以作为我们参考。那你就信我是一个权威，因为我从20岁到今年60岁呢，已经40年在佛教的这个文化圈子里面来呢，抉择他的文明，抉择他离烦恼的一种行为和离烦恼的一种知见。所以抉择了之后呢，我觉得呢，就是圆满菩提，就菩提包括了三菩提哈，独觉的菩提，就是离世不入世的那种的觉悟啊。第二呢，就声闻菩提，就成就阿罗汉的那种觉悟。那第三呢，就是菩萨的前身啊，我就是一味要修圆满波罗蜜，就是。我学东西呢都要具足一切法的圆满，这样子呢这么大的一种量心量，我去学习东西不是一个小家气，或者是得到呢那个呢一点呢，我就是赶快呢走完这条路，不是那样。我走这条路呢，不管的长远，我就是把该完美的东西我都检讨完美了它。所以呢，那菩提圆满菩提呢，也就是说叫大菩提，在所有这三菩提当中，它是比较呢那这完美的，比较属于理想主义的。但是它也很现实。现实在什么呢？我把那个十波罗蜜给你们说一说，你就知道它非常现实了。布施、持戒、远离、智慧、精进、忍辱，下来呢真实决意，就是决心，然后慈心、舍，这个叫十波罗蜜了。完成这十个项目，完成这十个项目呢，大体上呢，为什么它称为法行呢？我不把它称为梵行，称为法行。主要这十个波罗蜜呢，你不必修持禅八定进入这个定里面呢，不出来或远离这个人间，不需要这样啊，你还是在人间呢这个游行啊，生活还是在人间，完成这个佛道，完成了这个人格、思想、心理
啊，这上面说人格的是品质，那思想的这种呢清净啊，以及呢那个我讲了，心理的这种呢稳定，大体上这三方面呢都可以在人间完成，你就是把握住这种呢行政的这个菩提，就是十波罗蜜。我这十波罗蜜呢，我就是要把它完成。哪一个时段，哪一个呢接触，我需要哪一个波罗蜜，我都这个波罗蜜都很成熟，都能够应对这样子的一个接触，而不产生这个苦厄。啊，那个就称为啊，它是法行，也称为是梵行。啊，大体上我就把这四段给你们呢，分享了。但有一个呢很根本的问题，那这四项呢，如果都以八正道为基础的话，啊，它就是四项都不落入这个外道了。所以呢，是以八正道为基础。说八正道分为两边，一个叫圣八正道，一个叫世俗八正道。所以圣八正道呢，就是就走这个十波罗蜜的，它比较要求高了，也是唯有那些呢出世的人做得到了。啊，他只有一个志愿呢，那个志愿就是传道，啊，修道为他的那个终身的志愿，啊，这个叫圣八正道，以出世为主的。啊，一个呢叫世俗八正道，世俗八正道是以五戒十善为主的。啊，那么你再以这个教门来丰富自己的这个思想，来注意着那不离教门的这种呢，训诫来生活，那么呢，你的生活依至衣食住行啊，大概也就可以呢，不产生这个副作用了。啊，你这个呢，成家立业啦，在世间上呢，有任何这个志业呢？如果按照这五戒十善呢去经营，它呢就是很淳朴，但它不会落入这个苦难。好了，这是我给各位来分享过。那这里有几点是我要讲的话，在我把这个法轮和梵轮这两个厘清了之后，我后来想到了这几句话，我给各位分享一下。第一句话是追求自由的最高境界。这是印度文明里面，不管它是梵行好，不管它是那个法行好，都是以这样子的一个为出发点。那自由呢，尤其是心理的自由啊，每个人呢都要在这里呢自觉自律的啊，你自觉自律依教奉行的话，大体上呢啊，你就边走边脱落了，不会到最后被缠住了啊。各位呢知道被缠住的那种可怕，我也不需要讲太多了啊。那在这里第二点呢就比较高尚一点，就是奉献自己的生命于社会最薄弱的环节。其实呢，就从追求自由最高的境界里面呢，有一些人呢他就比较出色的啊，不只是能放下，他还能够担当啊，他提得起，担当得了。担当什么呢？啊，它不是属于一个个人素质的一个追求，反而呢，它就更能够体会着团体团结了之后，就像呢一把筷子放在一堆，你就折不断，一根筷子呢很容易就被折断了。所以呢，他比较欣赏哦，像我们今天这个年代啊，
都是呢，就是呢，团体为优胜。你看那些大企业，你看那些呢，尖端研究的这个科技，都是团队精神的。现在个人这些精神呢，要做重大的创作呢，重大的那种进步了，非常难。所以释迦牟尼佛那时候呢，都选择了一些，也激发一些被启发的，甚至呢劝发他们要组织一个僧团，就是要以团队精神作为自己生命奉献给社会最薄弱那个环节。最薄弱的环节在哪里呢？道业。因为道业呢，很少人选择它成为自己的职业的。尤其是呢，我们中国人呢，都说呢，这个五福临门，那个福寿康宁，还要多子，多子就是什么成家立业啊。大体上他是不能够舍放一个私有的家，自己进入团体里面，以这个团体为家的。一直到今天呢，共产党出现了，才把中国人呢团结了起来。一说到共产党啊，我能赞叹他，我比他更共产啊。所以我从那个意义上来看呢，释迦牟尼佛是了不起的，他是共产党的祖先爷。是他的鼻祖。那这个奉行呢，要传承这个下去呢，他要代代传承的下呢，他要有出色的人才。没有出色的人才呢，这个薄弱的环节就没有人传下去了。包括了他共产党的这个呢党员呢，他得呢想办法呀，有优秀的党员，他才可以把这个思想呢这样子的一种主义传下去。我们佛教也是，如果能把这个法轮再转动的话，他也需要有人才啊，他也要鼓动人家呢，就是这辈子不能够呢出家也可以把这个愿望和把这个呢这个呢心头上所缘的这种呢，那个呢，要把它做好。就我这辈子呢，惭愧来不及了，下一辈子呢，我一定呢把这个呢生命奉献投入这个薄弱的环节，这样。然后呢，他下一个呢那个洗心革命了之后呢，他就不会面目全非了。好了，再下来呢。最高尚的理想要在人间游行当中实现和完成。其实呢，我把这个法轮和梵轮两个呢，把它呢，作为一个思维，思维了之后，我就发觉呢，我们佛教徒当中啊，甚至我们老前辈里面呢，好多这个教育。他讲佛法是讲的呢非常好的，非常动听的，但讲完了之后呢，就告诉我们呢，我们要升到哪里哪里去。就是我看到释迦牟尼佛的教法呢，没有叫我们要到哪里去，也没有告诉我们后世的这种呢重要性，他只告诉我们现实的这个人间就是五蕴六路处，你应该在这个人间里面游行，主要是你把握住自己的这个呢正念和这个正定，所以你一切出境了之后，你都能够维持住你自己的那个止观的能力，那么你就能够呢用这个呢，人家说呢，只修正念就能够以正念保护自己的身心了。那我们呢，都已经成就止观了，那当然就是止观在人间游行，来在人间里面呢，实现和完成他自己的这个佛道。就是我呢，把这个法轮看清楚了之后呢，
大梵天是要求你呢升到他的国度去的。如果从那个理想来看，我们佛教呢劝化人家呢要升到这个佛国去，升到那个佛国去呢，我感觉到我不去，我不是随这个梵行要升到哪里去的那种人，那个是印度的沙门和梵志。 印度的这个佛教徒呢，当时追随佛陀呢，都活在人间，游行在人间，而且在人间里面就堕落涅槃，没有要到哪里去才涅槃。那个是功夫不到了，到了那边去了，功夫呢要在这里呢，尽最后一滴血，尽最后一分气力去完成它，把眼睛张得大大。 把它看得破，放得下，那个是我觉得呢是这个样子的。好了，最后一点，余音留在人间。阴就是披阴的阴哈，上面一个草字啊，一个阴阳的阴哈，余就是遗留。 各位看看我这个床啊，这床是从成都一位对我有好感的一个，我把它称为呢佛弟子了，他供养我们的一个罗汉床，我坐在这个罗汉床里面呢，特别感觉到我有一点呢，就是无畏的心理，为什么呢？成为一个出家人呢，要自己担当得起这个责任。 就每一个时代、每一个时代，这个出家人要有他自己的职责和责任，他不应该陶醉在他自己的这个法的一种呢那个思维上，他也不应该陶醉他自己的日常上呢，成为一个贵族的样子，他应该怎么样呢？树立起这个法创。 就怎么讲，叫法创呢？在佛教里面叫法创，法创呢，也就是翻译成我们这个今天，就应该你拉起一个幡，就是你打开自己的旗帜，旗帜鲜明的个走到呢来表达你自己的一种呢战斗性，你要战胜的就是魔君。 那些摩子摩孙呢，都讲的这个东西是是而非的，穿起这个袈裟来呢，到处闹事呢，里面呢搅乱这个世间的。我说的这个袈裟不是我们那件袈裟哈，那个只是一个制服而已，就穿起这个代表法的衣服。 今天有没有代表法的衣服呢？我也看破了。我这个人呢，比较怪异一点。什么怪异一点呢？有一天我忽然觉得，哎呀，有些呢，我的那个同门呢，要穿这样子的那个袈裟，要穿那样子的袈裟来代表自己是个出家人。 我在想一想，今天是个什么年代？即使是穿这个袈裟呢，它接近南亚的，就打起裙子来挂住呢，这个整片布，这个是代表南亚的这个生活方式，就属于南亚的一种呢，那个呢，装束而已。如果穿起这个衣服，披起袈裟来呢，还有大这个幔衣什么，那是属于唐朝的制服和宋朝的制服，是吗？ 就代表着那个时代里面的这个法创，到了我们今天呢，可能就不需要那么就隆重的这个礼服了，那个也就是呢大场面呢挂一挂的而已，其实呢在日常生活中一点都用不上。你需要的这个法创是什么？ 今天的法创呢就是打开嘴一讲话就能够呢一鸣惊人。 把人家比了下去，你做那个行为。
表现大家的行为，一表现了之后呢，一看你非常淳朴啊，非常的高雅，走起这个路来呢，就是呢非常紧密。那么看到这个好处呢，这个嘴呢也非常严密，手呢就是呢非常干净，人家才会在你这个德相上看到这个法创，是你拿的这个棋子是代表是什么？代表呢这个是法轮在转，并不是你那个衣服现在能够出来代表一个什么了。如果我们呢想东西是这样了，要战胜这个魔君，今天的魔君在哪里呢？今天的魔君都有现代武器咯。啊，我就包括了今天呢进入了科技的这个年代啊，科技对我们的人生的左右，就对我们直观能力的这种障碍呢，已经产生重大的这种难题了。啊，怎么重大的难题呢？因为我们的这个接触啊，过去我呢就是六根在接触，现在呢多了一个电脑或者是小屏幕，那我们现在呢就九根在接触了，还有手指那根、眼睛那根啊、甚至呢就是耳朵那根。啊，多了三根在接触一个虚假，它可能比这个真实更虚假的东西，和身心无关的东西。啊，它增加了自己的这种脑袋里面的一种煽动，以及呢增加这个我们讲 information， 就增加你更多的这个讯息，使到这个脑袋呢极度的亢奋。这个是障碍着自己的那个直观成就的。我不知道呢，现代的这种魔君啊，我们佛教要去调伏这个魔君，要去降服自己被魔君影响的这个身心，你们是怎么样来操作自己的？我还是比较保守的，我不入时代的啊，不管他时代怎么样变，我还是修我的思念处，我还是靠我的人脑，不靠那个电脑。人脑虽然有时候记错了啊，它出现了 这种呢过失，但我不怕过失，我还是要靠人脑来记，尤其要靠人脑来记住什么？记住自己的集中，记住自己的正念。这是电脑是帮不上忙的。好了，说完这里呢，我又回来最后说两点就结束了。这两点属于结语了。那我刚才讲了四段呢，第一段就是五戒十善和圆满的十波罗蜜，这个叫正行。然后呢，第二就是四禅八定三十七道品，这个叫助缘啊，助缘你的这个正行，一个是因，一个是缘啊。如果有因有缘的话呢，一切世间得集成；有因有缘呢，也能够灭世间。大概我想的那个呢，我如果要讲一个创新的因缘，这就是我要表达的因缘了。好，再下来呢，前面这个呢，第一个五戒十善是我们在家俗家弟子必须要把握住的一道行，就是你就往这里走，他就能够走得出去了。那后面那个是有自愿奉献自己生命的啊，彻底的放下这个成家立业，或者是呢自己一个人生活那种心态，能够进入这个团体，以团体为权威，以团体的利益来护佑自己。那么呢，后面一个十波罗蜜行就是他的选项了啊。出家要有大志愿，出家要有大心胸啊，
不出家就不出家，一出家就要拿最大最高最好的。你不一定做得好，但呢 你如果不选择那么好呢，你就根本就做得更次要了。那是中国人讲的啊，取之于上则得其中，取之于中获得其下啊。那我们要取，一定要取到够圆满。那做起来的这个时候呢，他可能呢做得不圆满，那也就是差不到哪去了。好，那二三它是属于加行的，所以我把它称为梵行。那么呢，一三是属于法行的，那个称为佛道。这样呢，就是我把它呢用我自己表达的话来圆满它，就是必须先由法轮转，然后才能进入这个佛道。法轮呢，就是在转了这个五戒十三或者三或者是十波罗蜜行了啊。那个呢，转这个的这个时候呢，它就要按照你对这个法的了解。我就讲法里面呢，就是属于五蕴呐、六处啦、十八界啦、因缘呐、四十住啦、这个界分别啦，这些都称为法。啊，你把那些掌握好了之后来住这个缘呢就可以了。最后一句，修天不生天，常在人间，净化梵行，开导众生。那是我最后要讲的话。啊，那我对人天了解的清楚，我对这个梵也了解的清楚，我本人不要去哪里，我就在常在人间游行。啊，就人间是我的那个呢佛国土，人间是我完成佛道的助缘，就在这个感官的当下，没有别的这个去处。啊，也不必躲到森林去，也不必躲到洞窟去。啊，人间有个好好的家，应该安住在这个家上，来完成自己的事情。好了，我这段话呢就给各位呢分享到这里。